这是广西南宁的粉丝寄过来的东城电池。这个电池故障之后，粉丝是自己购买了配件，想要自己更换，然后失败了。我们打开看一下，没有螺丝，直接割开。这个是个副厂的版，外壳拆破了，透光了都。电芯也拆了一点出来，这里都拆光了。这个应该是自己焊接过，焊不动。东城这个一般的焊接焊不了啊，它这个厚，剪掉不要了。方向表测每一组电芯的电压，现在只能一颗一颗的测了。这颗电芯电压为0，坏的；第二颗也是0，第三颗也是0，等于就是第一组没有好的，第二组这个 3.5 好的，3.516好的，514怎么会有一点点压差呢？517、516。514这个是好的，但是有一点点压差。然后第三组514正常，第四组它又拆了，还用了电烙铁。第四组第一颗 3.516 好的，第二颗516好的，第三颗好的，第五组515好的。它这个就是坏了一组电芯啊，第一组坏，第一组为0，其他的都是好的。这个电池的维修呢，我们就是把第一组电芯给它换掉，它这个板应该是好的。很多人他以为电池坏了，以为是板坏，其实不是哦。板坏的情况其实非常少，电路板它其实不容易坏，坏的几乎都是电芯。这个地方焊接可能伤电芯了，我们把它拆完，剩余的好电芯上仪器测量容量那组去匹配电芯跟它换上。这边12颗电芯的容量呢就测量完成了，我们看一下数据都不错，都是在1860左右，一致性还是非常好的，1860。可以啊，我们接下来去测量内组，然后再根据它的容量内组匹配电芯。这3颗电芯就是我们匹配的电芯，容量呢都是1850，原来的都是1860，只相差了10毫安时。我们现在测量一下内组，先看原来电芯的内组，第一颗16.6、16.4、16.9、17、19、18、16.7、16.8。18.4、16.3、16.7、16.5。那么原来的电芯它的内组是16到18，我们看看我们的3颗18、18.5、15.3，我们的内组呢也是非常接近的。低一点的就是这颗15点多，容量内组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可以匹配的。我们现在呢就开始安装，有正负极标识，直接安装。原款连接片焊接电芯，电芯焊接完成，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焊接效果，和原装的几乎是一样的，非常的美观。保护板我们换的是原来的那一张，是好的。充电测试，红灯亮，没有问题，可以充电的。原装的机器测试放电，没有问题。看一看电压，第一组 3.713、712、712、712、712。压差是0.001，一致性非常好。像我们这样子维修呢，就已经完成了，不破坏任何地方。分容配组，替换电芯，既美观，性能又好。好，贴上绝缘贴纸，装进外壳，打上绝缘胶。第3角和第5角离负极太近，装上挡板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么一个电池我们就分容配组维修完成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南宁粉丝的支持。